情爱的月份牌30，作者单素文。烛光。Aikawa 用了晚饭，往往然坐在他的书斋。他今天无端受到老寇的激弄，觉得是有生以来未曾受过的大大侮辱。但是最使他愤怒的是老寇隐藏在友谊的谈笑之中，来放肆他的巧舌，使自己只有忍受而无奈他何。他怎会那样坚巧，自己怎会这样无能 ？Aikawa 愈想愈愤怒，这愤怒又没有能使他发泄一点点气的机会。他觉得自己头壳里的血似要冲破血管的拘束，有力的搏动着，脑胀到欲裂。他痛苦地呻吟起来，啪，拍一下头壳，同时用那两手把头抱住，把眼皮放下，不明不白落几点热烘烘的眼泪来。嘿，Aikawa 流下了眼泪之后，觉得头脑有点轻松，长叹一声，又把眼皮扯开，猛觉得电灯失去了光亮，很光明的世界，一瞬间忽然变为黑暗。Aikawa 摸索着找了一支蜡烛，点了起来，才放出一点光明。Aikawa 仍然坐回椅子上，呆板板的继续想着今天的事，那老寇的讥笑，同时又回想到那三人组的诡计，又想到宁波的 Nishikawa 和拟哄姑娘的女教员，同金生和黄祝如的妹妹的结婚，秀凤家里的棉床睡。呀，多么的恶浊呀！这是住在这里的人们不好吗？哪里来的落伍者？来台湾想借着特别的保护，来图谋生活的安乐。而哪里来的落伍者？来台湾是纯然仗着自己的本领，想开拓新的生活。这些子孙的集合团体，怎这样无耻，顾利忘义，只会替自己打算，别人的利害全不关心。姚英说过我不是才子呀，我来去奋斗。就像那个 Monte Cristo 伯爵用黄金来报他的恩，报他的仇，这是多么痛快哟！好，我来去。偌大的世界岂没有容我发展的余地？我就像这个蜡烛，孤军奋斗去吧。Aikawa 在这决心的瞬间，先前的懊恼之念都消灭尽尽，反而是涌起了一个活活泼泼的进取之念来。这时电灯又再放射出它辉耀的光芒来了。Aikawa 和他的母亲商量了好几次，然而他的母亲总不允许。后来，就因为看见 Aikawa 的态度很颓丧，整天如聋子一般，说的话他像是没有听见，问他又像哑巴一样也不回答，这使他母亲担忧起来了。他觉得要是再不理他，不知道将来要成了怎么样子。但若是出外，能够稍稍消灭了他的苦闷也是好。虽然是唔甘使儿子远离西夏的他母亲，到这时也只好答应了。他的哥哥无论是大大的赞成的，所以 Aikawa 的计划总算有个头绪了。为了不愿被人当作谈笑的口实，他秘密地提出了 GQ， 还央求了校长别泄露了这消息，一面又忙得去交涉陆照。要向哪里去呢？然而 Aikawa 却老实没有想到这里。他以为只要能够脱离了这恶浊的台湾，什么地方都不管了。